我家打工，打个车上打火机。无论是扁皮工还是传统工，在击打的时候一定要放松随意，潇洒自如，不能太拘束。好了，这个打人体靶呀，一定要对这个配置100%的了解，在有限的距离内，一定要技术过硬。双击平顿666，打这平顿上那个草，打的尖啊，草尖断了啊，一发都断了。走吧，传统弹弓打地上的打火机啊，这个打火机有点小，看不太清。爆了啊，爆了，一发都爆。